卖人讲退休的听错为了唔得到主案呢。花样同学会到时会有一对来宾，有意头摆的同学完成梦想。今年系哪一乡亲爱请同学来圆梦呢？都有爱意用评论员能向下展开一场匹配的同学会啦。那是屏东湾满来行业。打工换宿是这辈子第一次做的事，我觉得很疯狂哦。70岁了还来做这件事情，但是我觉得说人要勇于挑战呐，试试看呗，说不定我们会玩得很愉快，也不一定啊，对不对？这里，好，过去吧。今天来到台北见你了，好感动。好的，谢谢。一开始就会先去桃园机场接机，现在也是一场跨国的同学会哦。周星人是做命里亚的年轻者，以团两个田园路头对新加坡来的同学，喺高中毕业过後，喺日本遊學嘅時認識的。所以呢，原來咪已經認識40多年咧，過上唔多嗬。外國上嘅啲，原來係用嚟維持跨國的情誼，相信今年會係一場改貼拍的同學會。我哋今年的主講呢，伊同伊兩個同學係喺日本讀書認識的，畢業後，伊哋都各自回到自家嘅城市、自家嘅國家。冇想到40年來，伊哋一直有睇聯絡哦，還不時會見面呢。我係在過上嘅啲，安尼嘅好感情係用嚟維持嘅呢。我哋約睇呀，我想嚟問看下先。嗨，袁琪姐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易容，哎，你好，袁琪姐，这2位就是你的老同学，对，新加坡的同学，那哪位是日本求学的？这个是梦清，梦清姐，易容姐，2位好，哎，终于见到2位了，哎，果然学美容不一样哦，真的吗？对啊，大家都好漂亮哦，谢谢。哎，我还是想要听你们3位一起说，就是你们怎么认识？你们这样认识几年？哇，40几年了。对啊，1975年。哇，我们都在日本学习美容嘛，就那个时候开始。所以当时我就讲说，我们必须要学一技之长，将来能够靠自己，不靠别人。所谓的靠山山倒嘛。袁琪姐也是，我是对美的东西很喜欢。那时候在台湾来讲，哇，到日本去学美容是最夯的一件事情，最开心的一件事情。我们要看日本杂志哎。对呀。那个时候你们日文都很好吗？问题大，所以就是为什么会跟他特别感激他，就他感情很好，就是因为我们给人欺负嘛，他就帮我们嘛，帮我们找房子。因为我们上课老师要拿着字典，这个他就过来了。虽然我有读一点日文，但是去到的那个语音语调，人家都听不懂。老师说的我们也听不懂，所以就这样子就认识了他。那我去到那里读书的时候，刚好就遇上梦清跟燕蓉，他们是新加坡人嘛。那我们其实那时候还有很多我们台湾去的朋友，可是呢，我就是觉得我跟燕蓉、梦清比较顺眼，所以我们就感情比较好。他第一眼我觉得他是一个很豪爽的人，也是一个很潇洒的人。这他讲话那个语气是肯定比我大声，然后他又很爱笑。那她又很漂亮，第一次看他们我就很喜欢他们，因为一个看起来就像太阳，一个看起来就像月亮，这是我的感觉。然后他们很阳光，那我就跟他们在一起很开心。那我也是没有想到，我去了日本一趟，认识了清泉嘛，那就变成了这么的一位好朋友，那我也是觉得很欣慰。还有一个更神奇的哦，我们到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没有那个提款机嘛，我们叫 ATM。
所以我就看到日本人，我就问他们干什么？为什么墙壁拍一下就有钱出来？我们也去拍吧。真的吗？他说人家要有卡的，要有卡才能取钱。所以你真的有去拍？他都讲破了嘛，我就问他嘛，哎，拍墙壁就有钱，那你讲穷学生嘛，哇，这么神奇，那我们也去拍看有没有钱出来。睇日本留學嘅用時嘅回憶，都見路行幾多清清楚楚。當然能講，路超人係草本嘅能發生個樣誒。講到然能會有暗好嘅交情，最主要就係是會去到對方嘅家鄉，就聽錯唔會去食飯店，係從一路卡人樣誒，去睇對方嘅路卡。好了，这就是我家，也是他们2个人住在我这。来去就对呀，每次来都住这里的。对，这是他们的家，喜欢住在他家。好，来，你先好，谢谢。请进吧。安尼来到牛卡，啊，看看用坐，好，哈，唔是下去，那先坐。剛才坐呀，好，哎，也係嘛嘅，啊，一個老師，這個，哎，我哋嘅下，佢手寫嘅下，我哋呢畢業證書啦，好酷哦，還留着。對呀，在日本的時候，等於半年時間。1976，1976，我還沒出生呢。我第2年出生。哦，卡斗，還有學剪頭髮。有。哇，然後葉蓉姐還多了一個。那元琪姐就沒有咯。我那時候就讀到一半嘛，就回來台灣要辦簽證，就結婚啦。所以我是沒有畢業的那一個。我們得拋棄。所以你們就是在那邊半年。對，我跟他我在那邊半年。我們2位1年。哦，哎，那為什麼元琪姐後來你也是學美容嘛？是啊。後來其實2位姐姐都還是做有點相關，對不對？可是你就完全大轉彎欸。對啊。為什麼？應該講人生的變化吧。到後來我就先生去世以後，我就去上班。那個時候你幾歲？說我那年29歲。哦，咁我會接觸到命理呢？因為我的堂妹啊，伊給她喺台中嘛，也高師大，是供給一個命理師做教室。同我講，你學一點命理吧，對你有幫助。然後他跟我講的時候，我就不想學嘛，他就講了一句話，讓我從此人生改變。他告訴我一句話，他說：你一生啊，順風順水，要什麼有什麼。但是為什麼你一結婚，你先就衰掉？他說先生是飛行員，對。然後他就跟我講說，那你為什麼不想了解一下，為什麼你的命運會出現這樣的轉折？後來我想想，對啊，一公要跟法規有脫離呀，我就講好，那就學吧，就這樣。從此就對這個有興趣，結果最後的結果就走入命理師這個行業，是這樣來的。那你這麼多問題，何不實際行動一下，讓他幫你摸骨一下？然後是用摸骨啊？是啊，摸骨觀想一下，要不要？免費的當然要，很難呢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我沒有，所以我現在我要做什麼嗎？我要做些暖身還是什麼？你要站起來，我換個椅子給你坐，要另外拍。對，這個哈，這裡摸你的權位，看它有沒有直上天倉，就是摸這個地方，再摸你的耳朵，你有點耳根子軟哦。好，你的鼻子就是它是軟的，表示你的斡旋能力很好。好，這樣，這樣我們就會去摸你的後腦勺，你以後會是一個小富婆，你理財觀念不錯。真的嗎？真的。開心了。什麼時候呢？希望可以早一點。越早越好。元琪姐嘅人生做得講係變化一定態，你因為人生無常而行過啲好些米百團同學強下嘅時間，所以打算入擺去來一場無窮樣嘅台灣之旅，冇去從頭擺樣嘅，揀起嘅素材都從點火樣嘅，冇路係去撮街買太陽。對嗰關態度是生活嘅2033人來講，一種立場會有乜嘅特別的地方呢？那這次來要去哪裡玩？這一次就是找一本書，然後看看想帶他們去哪裡玩。桃園新竹苗栗有去過嗎？
没有哎，没有我们应该都没去过哈，没有。还是要闭眼睛指。哇，我很久没有拿那么大张的地图了。我也是。桃竹苗是我们现在这边，对，宜兰、花莲、高雄也去过，然后这边就是桃园、新竹、苗栗。爬山有没有人爬山？我喜欢爬山哦，行啊，爬山，你们两个很多山。现在有很多年轻人很流行那个打工换宿哎，主要是我们的年龄打工，有人要吗？有人要吗？我找一点年轻美貌像你那样的。如果有你们可以做的，这样你们会愿意吗？尝试一下。对呀，可以尝试啦。不可以太劳累吧？对啊，我有认识民宿的老板哎，桃竹苗这边的。还是我们来问问看。好啊，那就试试看，行不行？看他们要不要我们。OK， 太劳力了就行了。如果他愿意就 OK 咯。喂，熊哥，嘿，我是易容。易容哦。我要问你一下哦，就是啊，你现在那边有打工换宿对不对？我最近可以有3个姐姐要去，可以吗？我请她跟你讲好不好？其中一个姐姐跟你讲，好，你等一下，哈，她是叫袁琪姐哈，好，等一下哦，好，老板你好，我们想去打工可是我们年纪都很大嘞，我已经70了，其他都60几岁，你愿意收容我们吗？让我们去打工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去咯。因为我觉得我们每次都来逛百货公司吃吃喝喝，我觉得可以试试看别的不同的方式的旅游。对呀，那要体验一下，以我们这个年龄还可以吗？打工换宿是这辈子第一次做的事，我觉得很疯狂哦。70岁了还来做这件事情，我当下是立刻想到有人请吗？但是我觉得说人要勇于挑战呐，试试看呗。有点激动了，因为毕竟是好像回到年轻的时代这样，很新奇呀，也好期待，因为是我们从来都没做过的。刚刚那个熊哥他的民宿啊是在苗栗的大湖，那我们就是坐火车来去咯，坐火车去啦。包车很不像打工换宿哦，对呀，那真的要劳力啦。这是不想要你们太舒服，你知道吗？或者是坐公车吧，坐火车会比较好啦。坐火车。苗栗的交通在哪里？我看不懂要到大湖嘞，北部啊。火车到苗栗的总站吧，再换小车，那就等于是坐火车文水到苗栗，再换公车咯。还挺远的嘞。这一边是山路。还挺远的嘞。这一边是山路。坐火车到苗栗火车站下车，在苗栗火车站前搭新竹客运往大湖卓兰班车，这个可以吧？看。大湖石滩温泉，温泉那我们就去那边吧，顺便。温泉山庄，我最爱温泉了。我们是要去农场，要去打工。去了农场，打完工之后就去享受嘛。那你打工，你还去玩？打完工之后就去享受，赚到钱了嘛，就去。也记得姐姐啊，真见过电子哦。好多用纸的地圖嘛，睇研究啊，你咪用用錄嘅 Google 地圖啊，一看那度呢，如果度乜嘅採草莓啊、金文錢啊，佢是插出去嘅吼。伊遐講，甲打工換宿賺到嘅錢，如果去金文錢嘅哦，係唔定因頭家為因來做乜嘅哦。如果是因睇研究無傾向嘅好高嘅事情呢，咁我是在規定一下，啊，係實在唔啲呢，點解都在研究出用嚟起嘅嘛？唔啲可以睇樹影嘅嘛，吼，去看那陣。到了乡下呢，真的是不懂或者不通的话，还是能够坐计程车或者是包车吧。坐火车去到那里，实在是找不到的话，
那就找计程车啊，找包车啊，总有办法到达目的地吧。所以今晚上不懂睡得着嘛，因为明天就要出发。孟青燕蓉，我是客人，那苗栗是客人的所在，所以不是担心一定有办法去到哪里去的地方。这边可能是山路，对呀、这里肯定是山路。就要打包行李喽。对呀、好，那我就不打扰姐姐们了。你要走啦？对啊，你们继续讨论。心啊？这么走我们直接约明天。我也想知道你们会怎么决定。难倒不了我们的独立自强。好，加油！那我先走喽，我真的走喽。好，谢谢啊，明天见。那现在我们就去整理行李啦。我从新加坡有带了一瓶酒，我们要不要带上去喝？有鱼皮，还有虾米辣椒，还有新加坡带来的榴莲糕。虽然上面太子强嗲嗲的准备行李，是讲伊能喺台灣路50錯過公共交通，當然會推伊能緊張呢。尤其明顯哦，是喺睇苗栗太湖嘅山拿白肋角導航，唔知伊能有辦法設計去到幾模呢？呀哈喺早晨呢9點啦，我同楊記姐伊能要睇茶莊票錢吼，我哋等下要重複查哦。看到伊呢已經睇翕相誒，嗨，安坐安坐，早安，有睡好嗎？有啊，太好了。我們等一下要開始我們的探險咯。好，就是我買後茶票誒，車票就給你們咯，好不好？那我等一下要跟着你們咯。好，謝謝。好，我們自己去摸索哈。好，那我們準備出發嘍。好，走啊，走。好快要9點44的哈。哦，對，9點差不多了。我緊張哈，袁琪啊，我緊張哈。我有，因為唔會咯。挺唔動哦。個無雷哥也嘅茶站。錯噶，冇來過哈，所以會緊張啊。好啊，對，你一定冇問題耶。你們會嗎？你們會緊張嗎？還好。我們呢有人帶路，所以不緊張。有人帶路，我更緊張了。我們有靠山啊，我們有大姐大在帶我們。你看靠山多穩啊！好，那我們就出發咯。好，好。咁過去貼片呢，都底下呢，去每年嚟去揀啲摸票啊，捱摸去聽書喎，盡量聽佢呢。可能一群姐姐批擺嚟到一個台灣呢南宮茶莊，然後會用嚟處理。台鐵車上怎麼走啊？鐵台是二車，邊個上上動作嘅夾個？隨便的。啊？哎，什麼聲啊？跳橋怎麼辦？這麼好笑。兩個姐姐啊，伊哋嗰度講一個係叫做漂白嘅，叫做細狀嘅漂，叫做露體產品異化，都卡住咧。而家可以請工作人員嚟評述，因為一個係做條碼嘅，唔用嘅哦。哇，我就没有搭很久没有搭火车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拿那一张卡的时候，我想说，就是穿过去就行了。结果没有想到错误的。那我看他门没打开，是不是他过不了？我就想帮他看能不能再打开，我也进去了，结果2个都卡在那里，票都夹在那个机器里边了，2个都进不去。结果我的错误示范，害得孟青也跟着错误。他好像对这一类都不太熟吧，所以有点担心耶，担心我们到不了大湖。當出發，路發生緊急狀況，正見會本人嚟嚇死。佢在行係要輔導查幫，打工玩小自由行嘅第一步，路安嚟開始了。
会不会担心等一下民宿老板要叫我们做什么？有一点怕他叫我杀鸡，他说他不会斩鸡，我也不会斩鸡，就告诉我，就好可爱。昨天晚上问我要剁那个鸡块，我不会耶。为什么会想到要剁鸡啊？因为没有人剁鸡啦，对吗？没有，你去菜市场买鸡肉的时候，他就帮你剁好了。哎，我们到站喽，我们到站了。到站了。对，我们到站。从快点哦，不然他关门哈。今天要下茶哦。好吧，好，走吧。东西都有带哈。好。耶！都嘞。接下来做早做啦，看一下有没有。耶！到苗栗了，原来都苗栗的。沙哈伦而已奈啊，接下来要去哪里？该瞅菜呀。小大巴。喂，哎，熊哥哦，我们的民宿老板，哎，俺的亚哈都苗栗复查站美丽，新做客运哦。哦，天奈呀，什么可以买？哦，你等一下，我请给元琪姐团讲哈，哈。你好，今天我们用的高兴哦，开湖旧庄，哈。哎，新竹客运这里，来去苗栗。哦，我看到了新竹客运。国光客运嘛，你都带有情触毛哦。输钱输的离怕走得哦。这里卖票，这里。唔伫迄边请到的英国会坐的客运。什么到马尔户那边下车？那他刚才讲什么？他再问一次吧。他是到马尔户前面下车，然后他讲的是大湖什么？酒庄，还没？酒庄啊，酒庄嘛。大湖酒庄是12:25，时间差不多咯。然后我们多了一个行李，就是这个偷偷买耶，就是哦，好，胸快哦，还得搞哈。苗栗文水大湖那个。好，上车。我从哈一站门都有。到了。耶！我们到大湖了。大湖哎，还可以给大草莓，有看到吗？哦，有大草莓啊，看到哎哦。玉荣，我们是不是要找一下那个熊哥来接我们？好，呀，大本熊哥。喂，结果大家是昏了。俺玉荣，嘿，俺们多人呢。好，拜拜。哎，嗨，熊哥 ，hello。轮休给你哈，两个人可以验荣。我们就是来打工的。啊，你看我们3个可以吗？这个梦清，两个好，元琪。对于台北出发，初查要盘查，初睇3點鐘總算同民宿頭家見面咧。現在民宿睇1400公尺高嘅馬拉邦山青山度，校園查無10多幾億，陸軍可路到頭家自家來接送嘅。舒服了这里。这边也是一些枫红，有没有？对呀。哇，好美啊！山上的房子边的别墅，对呀，好舒服啊！边走边深呼吸这样子，空气太好了吧？是。那大家看过有没有信心的？好，这个打扫起来，应该还可以吧？没问题。所以我们先把行李先放完之后，我们就开始工作了。好。当时我们在想，会叫我们做什么呢？我们的工作会不会很难呐？往这边斜坡走哈。好。你个做乜嘅呢？做乜計？做乜計？馬雞。边走顺便可以偶尔回头看一下这个山边的风景哦，好美啊！起来会比较乐趣一点。说的也是。哇，好陡啊！
是很陡哎，真的。还要走多久啊，熊哥？上面有麦当劳，所以没关系，再努一点就会到了。我们现在第一个工作在前面这里。那猜猜我们等一下做的第一个工作是什么？那是什么呀？采水果。采水果，找看看在哪里。那是什么呀？采水果，找看看在哪里。对不对？有榴莲嘛？这怎么可能有榴莲吗？因为是去泰国是吧？是吗？生的这么多，这是拔蜡对的。可是这个还没现在好啊。第一个工作就是采这个，还没熟啊。这个我们这个土芭乐。基本上我们这土芭乐就是嗯这样子算很大颗的，哦不像珍贵的很大颗的，哎，那边那颗黄的可以采，拉下来就可以了。啊，拉下来就可以了。清理把它采下来。所以这些都可以吗？我们这个芭乐不是要在市场卖的，我们是要切片来晒，来晒。对，晒芭乐茶。一个人帮忙拉，一个人就一直采，还是放桶子这边。可以换哦。从上面的先采。我从小都是爬树的，从这个先采真的。因为重量会往下压，你底下把它采完之后，哇，你就能吊起来。哎呀，你可以把它做这个。有这个诀窍。哦，要从上面开始采，是这意思吗？就可以采得到，就先采这样。哦，我知道你的意思了，因为我马上就觉得上的吧。那个子要高的来。芭乐好，因为这种芭乐是我们要晒干的。哦，等一下太来想说，现在跟我说吧，你整个人吊起来吧。对，我整个个子要，重量要够。中午吃太少，3个大家就轻松一点。你小心点。我怕他，你把它屁股扶住，腰扶住，顶住，顶住。顶住。本来就会那么狼狈吗，老板？也只味嘅家真件有样含气呐，好在大家向下天数负担母亲节嘅眼神，能有好顺利完成头一項打工嘅任務。接下來要用哪些困難為了考驗異能呢？我們再猜最後一次機會，猜看看是什麼東西？野薑花，像不像姜呢？像不像姜呢？也是姜是土里的，但是不是姜。這個都長在土里的。对，所以基本上我们先把土稍微旁边的稍微挖掉一些。这看起来像姜啊。这个是那个。有没有看过？结果挖出来还是不知道。对呀，挖出来还是不知道是什么，没见过，不晓得。那你讲材料嘛，对不对？那不是姜。这个好，答案就是葛玉金哈，它的学名叫葛玉金哦。葛玉金。好，我们的第二工作是挖这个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挖这个好了。好的。挖起来就直接把这个大的抬起来，小的就不要理它，我们到时候埋回去。我去煮2个，远一点距离挖才不会伤到它。这样，这个大姐妹就哈哈，第一次做这种工作，从来没有过。哇，这不行呢，怕把你拔断呢。这个还可以再种回去啊。哦，还有这样，要立刻种回去吗？还是不用，可以找时间种就好了。你看，隔一天也没事吧？因为这个是比较小。可是有些没有弄到那个是，还有吗？剩下的那个小的能长吗？小它自己会长回去。那个你带有那东西。这个其实以前讲穷人的菜。那像这样没有的话，再种回去就放一起。上面有一颗很大的。来，我来试试看。就旁边先剥掉一点剥开一点之后就剥开一点，就是稍微用力拔，这样拉。好，我帮你就慢慢边走边拉。好，来，行了，尝鲜。真的不容易耶。好，我们采完这个葛玉金之后，抬头，刚才是往下看，现在往上看，有蚂蚁窝哎。你是环保团体的，你看有蚂蚁窝，你看好多蚂蚁窝。再看看有没有其他东西，那个有果，这个叫马龙龙，我会叫的，但是华文名我不懂。橄榄吗？对，橄榄。哦，橄榄吗？橄榄嘛，橄榄。大姐来采看看好了。大小都采吗？对。那我都没采摘的，专门采摘的。这吃起来是回甘，刚开始酸酸的，要不要？慢慢就回甘的味道。这个就是像情人果一样，但是它有腌制过哈。好酸哎！对，慢慢就不会了。那个是维生素 D 太高了。
头一摆挑战打工温秀的亚头太子，唔但抢我北上苏的来摘果子，还我亲人来改竹笋摘菜，无意思又好闲。辛苦是辛苦，不过有同学向下做，小小的路唔抵缺耶。对，好，我们是要从这边走是吧？好，我们要踩上去上面是吧？一步踩稳再走哈。哎，小心。你这样自己趴着，来，你这样对我会笑。可以哦，可以。你不要直的，要斜的。后来你们这个一起牵手。比较危险。一个牵一个。好，可以。不行，等一下，全部你走。哦，这个叫做极度的考验，因为它那个坡度太斜啦，所以手脚并用。哦，上那个山坡还不简单呢，所以还是花了9牛2虎之力才完成了这个老板的要求。好，哇，就是这颗吗？这么红啊！看起来像红钻石一样。对呀，很漂亮哎。猜这个叫什么？番茄是长在地上的。这不是番茄，枇杷，这就是地上这也的。不是枇杷。好，一人采一颗。这个可以对吗，红色的采起来。清泉，原来这颗漂亮。我们现在把它稍微揉一揉哈。其实一般如果吃的时候哈，温柔一点。压软之后，它这不是尖尖的吗？对呀。好，对。好，都揉软之后，你就把它这个尖尖地方把它咬一个口，咬一口。就好像那个海参果，就是那个百香果的味道嘛，对不对？还有没有其他味道？番茄的味道。啊，番茄是长在地上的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你刚才又猜中番茄了，就是长在树上的，所以这个叫树番茄。这个在水果排行里面哈也很好的，营养价值非常高。等一下多采一点哦。晚餐的食材今晚拿来做，对，真的好吃，采多点。明天可以做早餐呢。对。也可以当水果吃啊。对啊。亚头太子总算改杂改拗嘅路做好诶，换就唔地有出没，两次来做安不亚嘅帆船，本面小屯外舰队所有嘅颜色，单子唔系强口头路啊。菜等下会让你们轻松一下，什么东西？坐下来了。哎，答对了。啊，能动吗？我坐这里。对，好。他坐的时候，你把它撑一点点起来，这样子。好，他这就再撑多一点，这样子也对好了。不是，等一下。还是我到。不行，你坐这边好，你坐这边。好。你直接跨上去没关系，好。来撑上去，撑上去，来。对，你这个大掌跨上去没问题的，好了。可惜。我抓紧就可以。可以了，下不了，还要再撑高一点。没有，你让我把它弄起来，你快点。哎呀，我们是吊在上面，下不了，这应该要换一下。回到小时候了，我们几10年了吧？对吗？有没有几10年了？而且还要有这么好的，我们好像回到求学时代了。对，好，轻松玩的，开始工作，继续工作。对，现在晚餐时间到了，所以今天采很多食材哈，那现在交给3位大姐哦。好，那我们就是用今天摘的一些食材，对不对？有新朋友这样。好啊，现在还蛮丰富的哈。那3位姐姐有想到要做什么菜吗？我们有秘密武器，这是什么？秘密武器，秘密武器是什么？要做这个是香茅咖喱鸡，香茅哦，香茅，还有椰酱，我们打算煮咖喱鸡，虾米、辣椒，炒花椒叶，哇，你们自己咖喱的酱，对。什么样的菜？因为我们在东南亚的菜色，我们在台湾也比较少吃到，所以就期望3位大厨来做看看那个。那熊哥有吃过拉沙吗？拉沙没有，老实讲没有吃过这种。但是是咖喱。这个就是我工作啦，因为俺妈给卤麦，是会泡面听，好要讲一些事情，哎，所以只有我不需要围裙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交给你们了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先做什么？我要先腌呢这个鸡肉嘛，才会入味嘛。哦，我负责咖喱鸡。那番茄炒蛋。番茄炒蛋，对，这是素番茄炒蛋，对不对？对呀，好啊。那梦晴姐，你们在日本的时候谁最会做菜？
你们会在谁家做菜吗？一起吃？应该基本上没有。没有。哦。有一些香味先对，先过去给他，他要炒香那个料。这样够吗？啊，够。回到台湾以后，因为我本来就喜欢做菜啊。哦。因为我好吃。但是第一次3个人这样做菜，一起做菜吗？哦，第一次。哦，没有过哦。第一次。那你们有信心等一下做出让熊哥觉得很惊艳的菜吗？当然喽。改福也上面太子，炒茶旁的按叫人都来，等你就怕唔前炒熟，都开始做到也慢。是讲伊能无班机浓浓，还过用心准备料理，也都做到喷香的菜，希望会得到头家嘅肯定。上菜喽！上菜喽！有饭吃了！上菜喽！有饭吃啦！咖喱鸡。好，那就开动了。好，来，开始。开动！口味上看起来，你这个新加坡味道应该不错。口味就让你试，那新加坡吃了咖喱鸡，对呀，还有那些菜。我很好奇这个，那你吃吃看。哇，我是要心理准备哦，那炒的开始有辣味了。一直，我觉得有点可怕，辣吗？很辣。你试一下吧，行吗？辣，还好，吃起来好像还好。还好。哦，才怪，好辣！进强啊！老板吃看看，吃看那个辣。那我们就试试这个刚才最难拔的。还记得这个吃一点看看。蛤蜊鸡精，有鸡精，很脆耶，好吃，好像是那种健康的零食。还有刚才我们摘的那个果子叫素番茄吗？素番茄，带酸对，带点酸甜。吃起来跟一般的番茄炒蛋不一样。不一样。你们必须要试一试我这一碗，咖喱鸡，新加坡口味。再放那边。这是新加坡口味的，你看你们能够接受吗？那会太辣，真的有新加坡的味道。那就是成功了。咱大家都给抢菜果子料理出一顿赞美饭团，吃起来一顿有米丝。沿用自做嘅新加坡咖喱鸡，韩国有买到头家2公婆百姓。大公路睇下有讲有那上当中囤西做豆炒咩，总算揾到睇下吃，我先来料嘞。你们的房间到了。对啊，你们终于可以回去了，那就要跟姐姐们说晚安喽。晚安，晚安，你眼睛快要闭起来了，晚安晚安，好好休息，好，拜拜。坐下来，躺下去。哇，累了，真的累。这今天安排的怎么样啊？你们满意吗？坐下来，躺下去。哇，累了，真的累。这今天安排的怎么样啊？你们满意吗？就得一个字，累啊！因为很久没有干这些体力活，运动和干体力活还是稍微不一样。最想做的事情最好是躺下来睡觉，最好都不要动，这样躺着睡觉。啊，累呀，好累呀！来啦，帮你按摩一下，赶紧。这里。真的很累啊！这里。太棒了。这就跟以前在日本一样哈，年轻的时候，对，大家一起玩的时候就这样，累了就按摩。那个回忆真的不对呀。走来，好。1、2、3。填海
喊慢讲，也就这路放松打工，准备大家食走爱吃的东西。我享受的睇点点人，落喺山内嘅环境当中食饱走，跟头家还唔前讲爱做乜嘅，而能去到民宿嘅流动档坐了一下。头家讲也是喺完美一顿好来打卡嘅好素菜哦。怎么上去呢？看一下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楼梯，来吧。好吧，那我们就上去了。哎，它的路能够到这里的。嗨，哇，还有一个荡秋千是吧？你比较瘦，你去做，我推你，要不然你推不动我。你推我来。错边。好。错边。哇，这真的好漂亮。来试试看吧。哦，好吧。你多久没做了？哎，你多少年？快40年没做了吧40年没做。对。哦，第二遍。嗨，姐姐们，早安。坐。很开心哈，很开心哦。好，来很好，来我们来照相来。好，小飞，我们再回来，熊哥在后面。到了，我们等下开始上工了。不要帮忙干，今天不干了。耶！我们再找看看下一个任务是什么？下一个任务，一样是要港中哦。这不是都是草我们现在吗？身处的位置是在台湾的大湖乡。草莓，草莓，猜对了。这个任务是教你种草莓。我们先认养好了啦。一个人认养1格好了。好1格。好，简单就是1格种5颗哦。对，好，你现在准备1人1格拔草哈。我准备那个草莓苗给各位哈。好，就披上，应该是松一点的，你就容易。哎，我们把这个涂松嘛。好，拔完了吗？就快了。哇，没有那么迅速哦。因为它的草莓到时候种下去了，它根系会拓展在底下，所以它松土的话，要让它可以长。对，你从底下稍微挤一下，挤一下。对，就慢慢拉起来就可以了。可以了，跟挤布丁一样。好，这个放在底下，那这个挖起来，就放下去。埋的时候要跟这个土是平的。好，有没有？那这样子。对。要挖这样就可以了。挖起来，这样可以吗？对。还是过去的要摆中间上。从中间5颗嘛，中间1个之后就再1颗，这样子全部摆起来哈。等下再拿起来，这样种哈。对。我看是。来，我们现在才这一块好。就搞那么久。没有哎，我从来没有种过菜，多好啊！我连盆栽都没有种过。大家入去上秋，乡下睇草莓养蜂，对帮草归内到种下草莓用。虽然3年路唔识做过，不过每路唔咁凊彩，头家每路说讲意外，所以而家天爱送大家，爱带人能行一转，毕竟躺平嘅立场，更加谈论头家嘅脚步哦。小小的犒赏一下，所以先开始来这个森林散步一下。好，有没有越走越有森林感觉了啊？对呀。吹这个凉风，吸这个芬多精，你看多好。那是这个要上去吗？这个楼梯是你建的吗？对，我们自己来做的那个。哇，真的哦。好。哇，你很能干呢。哇，有没有看到这是在哪里的 ？Oh my god！ 姐姐赶快来这边看。姐妹，你往前走。这里的风景太美了。哇！天哪！天哪！这里还可以喝茶呢，喝酒呢。看一下。那这是在台湾比较少的梯田，甚至可以你站上去来。可以啊，来看梯田。站上去有没有？你看，阳光照下这个梯田，好，这个全部都是草莓梯田，都种草莓的。好漂亮哦！那当我们右前方看到那个有没有？这是一个关刀山。看到安详的风景，也就这要开始翕相机影翕模体，就会想要吞下安难得的现下记录下来。
其实我看到安尼打嘴鼓啊，安尼互动啊，一种老同学的感觉啊，真的几好呢。今个安尼睇安尼环境面上去，能也40年的交情，有冇个特别的感觉？按多年的交情啊，哈，我只是觉得非常的珍惜，因为更难得咩，像安尼跨国的友谊哈，真的呢。对呀，一见投缘，然后在一起40几年，这很难呢。所以我们都很珍惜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哇，好感动！祝你生日快乐。先帮你，先帮我庆生噻。对呀，先帮你庆生。然后来，我来。哎呀，你就不要去70啊，这蜡烛不是很好吗？那就是你这个是一个很伟大的岁数哎，人生70才开始啊。哦，有了。好，你要许个愿。好，我许个愿，要讲出来吗？可以讲2个，讲2个。哦，讲2个。第一个就是我们友谊长存。好。第二个就是以后我们再有机会再来。好。OK。来，第3个可以自己的。对。第3个自己收住。去吧。谢谢。很惊讶吗？有啊，很惊讶，很感动哦，很感动哦。当下的时候，哇，我心里想说，他怎么想到帮我庆生，然后怎么然后我觉得非常的感动。那一刻哦，我很想哭哎，我很少哭的人呢，那我那一刻很想哭这样子。对，我也想，我差点哭出来啊。有这个机会嘛哈，那么在这个这么特别、这么漂亮的地方，我们要留下一个好印象，就是好的回忆。那也是给他一个惊奇，那么希望他也永远记住这一天。给妍琪来一个小小的惊喜。果然他说，哎，有史以来他第一次感动到都想流泪了，那我们就成功了。我会讲什么？我会讲说，我爱他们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像我的家人。可能前世我们是家人也不一定哦。我们的友情是永远的。就是由于妍琪每一个新年都会给我们寄贺年卡，所以我们就会书信往来。我就是非常感激他。就说第一点，从开始我们在学习的时候，他给予我们很多的援助。第二点呢，就是每逢我们来台湾，他都非常尽力的在招待我，把时间都交给了我们。这个是人生难得一知己，那人一个谈得来的，又能够大家了解，甚至于几10年都能相处得很好的朋友，谁不愿意啊？不是每个人都有这个机会，是吧？所以这一次能够到这个地方来，我觉得我很开心啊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是我从来没有体验过的一种生活，所以我觉得说，到这一个年纪来体验这个生活也蛮有趣的啊。它对我来讲是一个很美好的回忆哦，然后又跟自己很好的朋友一起旅行，一起打工换宿，这很难得哎。